那么手相则根据手的形状及手上的纹理、色泽，来推测的身体健康及运气的祸福凶吉。钱，这个东西可以买来很多东西，也可以解决很多问题。所以每个都在为钱伤透脑筋，每日每夜的劳作。但有些天生命好，运气好，一辈子都不缺钱花。那么哪种手相的男最有钱？一、男手掌厚实且有弹性的最有钱。手掌厚实且有弹性的男财运较好，他们的财运事业基础好，爱动脑，肯努力上进，做任何事情都有坚持不懈的精神。因此无论成就待遇小，他们都是有成就的。他们也是大富大贵型，自己有赚钱的本能，同时在求财方面比较容易，因此这辈子都不会缺钱花。二、男手中钱财文多，财库多的最有钱。什么是钱财文？什么是财库？钱财文也称为理财文，是指在小指和无名指中间下面很多细细的斜线，如果这些线比较深且多的话，代表着财旺钱多，一生有花不完的钱。财库则是手中的线互相交错中构成大的四方形或者为三角形，甚至手中形成多个四方形或者三角形，这些形状为财库，代表着财富。有这种手相的男在钱财的运气上会比较幸运，容易成为有钱。三、男穿字形手相的最有钱。穿字形的手相，这种手相意指手掌中的三条主线互不相交所形成的。拥有这种手相的男事业心比较重，悟性高，直觉好，因此属事业上比较容易成功的。事业与财运是相互影响的，事业平步青云，财运才会越来越好，因此这类男不缺钱花，在外看来也是最有钱的。四、男财运前身值的最有钱。在手相中，小指的根部称为水星丘，此处的竖线被称为财运线。财运线是金钱运好坏的重要标志，如果手中的财运线比较伸直有力，甚至有的是多条伸直的财运线，代表着钱财运好，拥有这种手相的男会成为有钱。五、男手指并拢且没有缝的最有钱。除大拇指外，伸开其他四个手指并拢，如果中间没有缝隙，即连个芝麻也掉不出来，这样的男存钱能力中强，他们特别的擅长理财，不会盲目的开支和花销，生活中精打细算，这类男偶尔还会给你惊喜，会是个有钱。Thank you.